6YL 杠六八型螺旋榨油机是一个小型螺旋榨油机，该机在使用前应将各运转部加足润滑油，如齿轮部位、套部位、轴承部位及推进丝部位，然后右手扳动一下大皮带轮，观察一下机器有无磕碰和卡死现象，各转动部位是否灵活。以上检查完成，扳动手柄，旋转推进丝，使榨螺轴抵死出柄口，即推进丝旋转不动为止，然后使推进丝退出3至4圈，使榨螺轴与出柄口留出一定间隙，再开动机器观察大皮带轮转向是否与标识方向一致，若不一致，调动电机的接线头，将其中任意两个线头兑换一下即可。机器调整好后即可开机预榨，在开始压榨时，由于榨糖温度低，或榨螺轴出柄圈未磨合光，投料开始过猛，都容易产生突然停机、榨螺轴卡死等现象。所以开始压榨时，投料应缓慢均匀，不能过猛，可用碎柄或油料反复多次地将榨螺轴出柄圈磨光，榨糖温度升高到80摄氏度，出柄为瓦片状，厚度1至1.5毫米左右，出油正常后方可上紧纺丝螺母，将准备好的油料倒入料斗，使其连续压榨。在压榨过程中，如果出现榨轴卡死或不出柄，应松开纺松螺母，把推进丝后退1至2圈，放大出柄间隙，等其出柄后再进行调整出柄厚度，以求得正常压榨。油料在压榨时有时出现跑渣、回油等现象，这是由于油料含水分不适引起的，这时应调整油料的干湿度。有时由于榨糖排骨间隙不当，这时可以在下排骨时用薄铁皮调整排骨间隙。一般情况下，压榨含油高的油料排骨下松一些，含油低的油料排骨下紧一些。有时由于零件严重磨损，也会影响榨油机的性能，如跑渣、出油率低、产量低等现象，这时都应该调换新配件。当油料榨完后需要停机，可以松开纺松螺母，将榨轴进退反复多次，使榨糖油料榨完再停机。机器的拆装，首先将榨螺轴从榨糖内抽出，再拆去小支架的两个地角螺栓，松开大支架两个地角螺栓，卸掉大支架外边大连接丝上的两个螺母及小连接丝上的螺母，再拆去机体与大支架连接的两个螺栓，这样就可以将机体与小支架一块从安装台上卸下来，让机体朝上放置，用扳杆旋转出柄圈，拆下出柄圈，用铁棒从机体的一边击打乙型排骨，其余排骨自动脱落完。装配时可将甲一型排骨交替地装入机体内，带油槽的甲型排骨将深槽端应朝下，乙型排骨不带油槽由大到角，最后一根排骨用手锤轻轻打入，使排骨紧贴机体内壁，不得有凸起现象。排骨松紧可用铁皮调整。抓好排骨后，再将出柄圈旋入机体内螺纹上，并用扳杆旋紧，把排骨压紧即成。然后将组装好的部件与大支架连接起来，装上机体与大支架连接的螺栓及连接丝上的螺母，但螺栓螺母都不要上紧，然后把榨螺轴装入榨糖内，并上紧调节螺栓，使榨螺轴顶死出柄圈，以求得榨螺轴与榨糖与支架的同心度，再上紧各螺栓螺母即成。